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密。今天节目一开始，先欢迎来宾前资深外交官介文基大使。思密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时事评论员王尚志，尚志哥。思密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华干哥。思密好，大家好。观众朋友，今天赶快来关心川普，现在豪赌他要夺的就是核行动，但是现在恐怕会被全部歼灭掉。今天我们会来看到川普他的核行动恐怕会面对的7大难关、致命难关有哪一些呢？那么美军会不会重演当年的黑鹰计划失败了呢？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来做关心。这一场中东战火延烧到现在，川普可以说是内外交迫，但是现在似乎正在酝酿一场是连美国军方恐怕都做不到的任务。来自于华尔街最新的披露，川普现在正在考虑的就是一个极端的选项，他可能接下来要派出特种部队了，要做什么呢？深入伊朗的境内，强行夺取大约是达到450公斤的高浓缩铀，这么难度高的一个行动，我们来看到是需要长时间占领跟撤离的一场地面战，连美军退役将领这一位是沃特尔也很不看好，他说这并非是能够速战速决的任务。为什么说非常的致命呢？我们赶快来看到，对于美军来说，要夺取这些核设施、核浓缩铀，有7大的致命难关，一起来看。首先，第一关，你要进去的时候，总要有突破吧？你在空中的时候，就可能直接被打下来了。面对的就是伊朗的防空飞弹，还有它的无人机可能做拦截。会不会美军在第一关就被打落全灭了呢？再来看到的是，接下来你要登陆的阶段，但是你没有建立好安全的落点临时搭建的这种落点也需要数天甚至数周才能建立好。接下来第3关，你必须要进入到安全落点之后，占领当地的战场。但是呢，你成功降落之后，特种部队你也要确保这周边是安全的吧，因为你一旦到了地面，你要面对的就是来自于伊朗的正规军、伊朗革命卫队还有民兵的全力反击，在这个阶段就可能造成美军非常严重的伤亡。紧接着来看到，就算你真的登陆了，但是接下来你要面对的是他们的地形里面有许多的瓦砾跟陷阱的地域，浓缩铀藏在这么深的一个地底下跟废墟当中，你要怎么进行挖掘？还有你要怎么进行排雷呢？再来就是说，好，你真的如果成功，可以进行到这个瓦砾堆里面去夺取它的核设施，或者是它的一些浓缩铀，但是这个阶段是你要怎么处理这些核能呢？风险就是它拥有这些核设施的放射性物质，一般的士兵是无法去执行的，需要科研人员在战场上，对他们来说，这个生存难度也太高了吧。好，再来就是，如果你真的夺取了这些核设施，但是你根本就搬不走因为达到了40到50个这一种特制的钢瓶装载着，还需要多辆的卡车，到底要怎么样搬走呢？最后，同时也是撤离阶段了，同时是被视为最危险的时刻，整个部队必须要再次的起飞。行动路线恐怕遭到伊朗给掌握，必须要避开来全面追击，而起飞的阶段就是最容易受到打击而全部歼灭的阶段了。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干哥怎么看了这个任务的难度到底有多高？美军是否重演当年的黑鹰悲剧？对，这位美军退役中将沃特尔讲得非常好，他已经把7关会面临的难题通通讲得非常清楚了。但在历史上面，我来举这些例子，大家就会发现说，他讲的的确不是危言耸听。为什么呢？好，我们先看就是在1980年代，这我们提过，叫做鹰爪行动。在这次鹰爪行动是为了要救出66名在德黑兰的伊朗人质，对不对？于是就派出了8架直升机要去把人质，因为他们都算好了。派出美国最大的 CH-53重型直升机要去救这些人质，66个人，再加上美军的特种部队，这样算进去的话应该够了。然后还有护航的战机，结果你知道他们千算万算就没有算到一点，哪一点？沙尘暴。结果2架直升机在沙尘暴之中，你看不见我，我看不见你。当时还没有 GPS 系统，1980年的时候，2架直升机撞在一起，造成8名美军死亡。这个行动马上去问
请问卡特总统这件事情怎么办？当时就马上下令取消了。为什么？因为这已经没有办法再达成任务。就算特种部队能够进到德黑兰的美国大使馆解放出人质的话，也来不及用直升机再运到当时海外的2栖突击舰上。大家要知道，在1980年，美国就已经具有2栖突击能力的突击舰，就现在我们常在提到的，就迪利波里号啊，或是全狮号像这样的船，美国当时就有了。可是因为长距离奔袭，所以说今天沃特尔所提出来的这些问题非常非常的重要。第一点，你必须要有绝对制空啊。然后你要选派的人，我们现在就要先点出来，不可能是特种部队，特种部队干不了这个活儿。为什么？因为这个就是要去夺取，你要去搬人家的浓缩铀。大家要知道，那个浓缩铀不是大家想象中的那么一小颗，或者是像一个手提袋就可以拿得起来的。这些浓缩铀都要放在特制的储存槽啊，然后它移动的话要放在更特殊的钢瓶里面，它才能够移动，这要非常小心的。所以你必须要有专业的核设施处理人员，不是特种部队。那特种部队他们没有受过这样子的训练，所以说你必须要有懂的人。那些人坦白讲，根本就算是科学家，而不是军队。就算他是特种部队里面特别挑选出来的精英，懂得怎么样防范啊，像这个铯137的外泄啊，大家知道。还有铀原料啊，在那个辐射外泄，这个都是属于专家级的士兵才能够做得到的。那你有多少像这样子的士兵？当你夺取了之后，你又怎么样可以安全的运出来？这都是非常非常专业的问题。然后我们从头开始讲，他一进到那个伊朗领空的话，伊朗不是委内瑞拉，他有他的空军。我说一句实在话，他还是能够跟你奋力一搏。你要取得绝对的空优，你才敢派这样的部队下去，对不对？那如果没有的话，你随时都可能遭遇击落。你一旦击落，损失的人员不用多，专家损失了5个人，整个计划夺取浓缩铀的计划就泡汤了，就失败了。为什么？因为只有专家才能够移得动那些东西，我们已经说得非常清楚了。然后你降落之后，就像我刚才讲的，1980年代发生的那个事，伊朗根本还没有找到美军的位置，美军就互撞，整个行动就失败了。然后再到什么？再到我现在要拿出来的黑鹰计划，过了13年之后，所谓的黑鹰计划 （Black Hawk Down） 其实不是 Black Hawk Down， 其实不是计划，是根本黑鹰就是被击落的。而且黑鹰被什么东西击落的？被索马利亚的民兵用最原始的，什么东西？火箭推进榴弹，还不是防空飞弹，那个火箭推进榴弹那个是打坦克的，他结果你知道，士兵躺在地上，对着天空一打，这个 Black Hawk 黑鹰飞过去之后，竟然中了，而且他每次都瞄得很准，都中这里，中什么？中尾旋翼，一中尾旋翼，整架飞机就报销了。所以在黑鹰坠落事件里面，总共有3架黑鹰坠落了。所以当初只是要把穆罕默德这个种族清洗的大军阀给抓起来，把他的议员跟内政部长通通抓起来，送到国际法庭去审判。结果你知道，变成一败涂地的行动。然后克林顿灰头土脸。当时还有一位美军飞行员，就是这个 MH-60的飞行员，然后他被俘虏之后回来，遭受非常不名誉的待遇。为什么？因为他等于是投降了啊。那在战地里面投降的话，那是不能见容于国内的舆情的。所以整件事情对美国的这个舆论影响非常的大。所以你今天如果说有6架直升机或12架直升机进到了伊朗的领空或者领地里面，你怎么样能够安然退出来？最后，就算这些都成功了，你要搬上什么飞机，它才能够运得走？一定只有一种飞机，叫 C-17全球霸王运输机。这种运输机没有足够的跑道，你下不去的。所以你要有绝对的空优以及地上的优势。我觉得可能川普大概异想天开啊，这个事情你如果说真的要做起来的话，那是世纪大行动，对伊朗这样子有主权能力的国家而言，根本行不通。好，现在伊朗就是面对美国这个核行动
另外一场可能会进行的这个地面战来势汹汹，看来是硬碰硬了。因为伊朗他也最新放话了，接下来他说他要考虑退出核不扩散条约，意思就是会走向核武化吗？我们现在看了一下伊朗手中大约呢，他这个走向完全核武化，距离这个目标到底有多远？现在他手上有400公斤60%的浓缩铀，200公斤20%的分裂材料，也就是说它可以快速提升到90%这种武器的等级，会不会在美国的硬逼之下，逼得伊朗现在干脆全面拥核？那它最快可以多快造出核弹头？上这个又怎么看？是的，这次的中东战争核弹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神秘跟暧昧的边界。怎么说呢？因为我们知道美国、以色列都有核弹哦。那伊朗到底有没有核弹？其实这次最后就认为要打击伊朗的核能力或核武器，所以即使师出之名吧，或者以色列非常在意这一点，就是不要让伊朗拥有，是开启这样中东战争的最大关键了。好，话说这次如果后面打的不可开交，包括地面部队或等等，美国会不会最终对伊朗丢一个小当量的核弹呢？或者以色列呢？现在以色列特拉维夫被炸到快要烂掉了，对，会不会呢？所以核弹这个边界不只是它是一个这一次中东战争起始的问题，未来还是有可能会要面临。当然，现在伊朗到底有没有能力？特别是大家因为看到这次伊朗打美国打的真是下丢哈，所以会变成是说，万一美军失败，这个很难想象的命题的话，那伊朗如果真的能够自主，包括现在荷姆斯海峡有好多的战略的自主，非常的鲜明。他们会不会很快就要做核武？我相信会的。如果只要伊朗这次能够喘息下来，因为在这次如果伊朗已经拥有核武，难道会打吗？所以现在如果伊朗有任何的机会，再加上全世界都知道，虽然没有错啦，伊朗在被制裁禁运的过程，现在在外界包括联合国方面原子能总署部分在掌握伊朗的所谓的这个核武的能力的时候，大家有一些统计，有一些地点，有一些材料的最后的归纳，比如说现在在伊朗方面，它的孔达布这个地方就是重水的生产区，重水是生产后面生产这个核裂变的这个布，另外一个这个很重要的地方。另外纳坦兹都知道，它这个浓缩铀里面都在这里，而且它里面有1000多台离心机，继续要把它的现在60%的这个浓度要继续的提升，还有福尔多那边也有燃料的浓缩厂。好。这是国外发现的，难道伊朗就只有这些吗？对，其外界其实都不知道。当然，现在这个60%距离大家公认的这个所谓的U235作为军事用途的90%还有段距离。但是伊朗真的只有报60%吗？所以伊朗真的是不是神秘兮兮，而是外界当中能掌握的情报有限。就像这次一打仗，到底伊朗的导弹能力能够做到什么样的地步？不是只能打2000公里吗？就告诉你4000公里也没有问题。好，所以作为导弹我们现在看它的这个空气力学跟整个弹道等等的，这个包括遥控的等等的，还有包括卫星的，这很难呢，好像比核弹头还要难，所以核弹头很难吗？不点都不难，而且伊朗它的所谓的裂变的材料全部都有了。好，刚刚思敏问最快什么时候可以做？现在国际都公认它几个月都做得出来，材料全部都充足了。现在只是有些忌惮，因为如果伊朗你真的有核武器了，这个东西被验证的时候，大家真的打你了，甚至连中国、俄罗斯可能也都会忌惮你。对于伊朗的所有的国际战略关系来说，所以伊朗这个暧昧不明。不是他暧昧不明，而是大家真的没有真正掌握距离他真实的状况，他能不能生产核弹。而这件事情不只是在先前打中东是因为中东战争打伊朗是这件事情，未来伊朗如果持续还是往核能力武器的方向，在这次美军如果真的失败的情形之下，这个中东的波动、以色列的不安还是会持续下去的。对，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伊朗在恐怕几个月的时间就有能力可以做出武器级的这种核弹了。那么，所以川普他坚持，他希望能够打他的地面战，但是呢，现在碰到的问题也蛮尴尬的，就是副总统范斯跟他是完全不同调的，还有他的盟友也跟他完全不同调。副总统范斯对外说呢，这个场战争即将要结束，而且是1年之内他不需要再出兵伊朗了，这是来自于副总统范斯的最新说法。另外就是盟友西班牙也出手了，宣布禁止美军飞越领空去攻击伊朗。这一场残局到底要怎么收拾？大师怎么看？对，现在因为川普事实上等于说深陷泥淖，
那这些有关的可能去打哈尔克岛啊，或者这个荷姆斯海峡附近的什么几个岛屿啊，还有就是就是说去把这个伊朗的浓缩铀啊把它夺下啊，这些都是媒体在报道的。我想这都是川普可能他的军事顾问提出了几个可行的方案。如果要扩大的话，这几个可能是比较好的切入点，可是都没有说要全面啊。就是说从陆上进攻伊朗，完全没有这个计划。那如果不用这种全面进攻你占领大批土地，或者甚至把德黑兰打下来只要伊朗不投降，伊朗不弃甲役兵不怎么样，高层不逃亡的话，这样战争就会打下去。那所以这个现在就在比耐力了。不过川普的问题比较多，因为川普他可能就是说，他除了这个军力上没有办法达到目的，那国内的意见越来越多。美国上个礼拜已经有900万人上街头了，对，都是针对川普的，对，这对他是很不利的。第二个就是说，这个能源危机的可能，全球性能源危机可能爆发，这爆发以后一定会造成美国的能源价格高涨，那会更加剧他内部对川普执政的不满。所以现在看起来比较脆弱的应该是川普这一方。所以呢，我觉得川普可以收场的，第一个，他当时找范斯出来就已经有一点点想要收场的味道，因为范斯从头到尾都不赞成这场战争，他是反战，而前一阵他也公开对批评内塔尼亚胡，说你们那个时候认为斩首行动成功就可以带动的这个伊朗的政权转移，这是过度乐观的期待。这个东西他有一点把这个推出去了那范斯又讲说这个东西可以结束还1年之内不需要再动用兵力这都是一种可以找到台阶下的一个说辞。所以现在还是看川普一念之间啦。那我觉得就是说，川普应该是一个很识时务的人，他会塔口，而且他又面临自己给自己的一次挑战，就是4月6号。因为他那个延长10天到4月6号就要面临了，所以他必须要做出决定。是，那4月6号再延长一次的话，那就可以看出来川普不想打，不想打的话，那伊朗又不配合的话，那川普就要发挥他自己的创造力思考，宣布胜利以后退出。好，谢谢大使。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